Hello， 我是 Bettina。Hello， 我是 Lettice。マミコでございます。今天就来聊聊关于台风假这件事吧。那像台风要来之前会有什么想法？一开始听到的话，真的很开心，因为很期待可以放假。然后开心完之后，就开始觉得，那如果是那种山区啊，或是偏远的地方，他们如果因为台风发生土石流或是淹水的话，就是会有点担心，所以就是一半开心一半担心的心情。我当然先考虑到那个公司的工作的事情，会不会影响到工作？同时还是担心员工的安全。而且就是那时候超市的话都会有很多人，然后可是台风假明明就一天，大家都会买很多，真的，而且都会排队。真的，在日本呢，台风假好像我没听过，但是有学校的话，有可能时候会放假，好像班子不太会。因为之前有听说，就是日本那边好像听到台湾人有放台风假是还蛮羡慕的，然后就想说，所以日本没有台风假这件事情，然后我是有点小惊讶，因为台风就是风很大，有时候雨也很大，就是招牌会乱飞，就觉得很危险。台风假的时候在做什么呢？我的话，我是那天好像8点多宣布放假的时候，我就蛮开心的，然后就已经准备好熬夜了。就我在追剧，然后就一路看到半夜。第二天就是睡到中午，自然醒，然后再就悠闲的吃饭，慢慢的。我那一天听到之后，我心里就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睡到中午。真的上班早起好累哦，所以就想说，那我就先把就是精神养好，然后起来之后就觉得是赚到的一天假，真的比较惬意。我就是隔天早上，没什么风雨也不大，所以就我要去上岛咖啡，然后吃早餐，然后回来之后，我做功课，因为我每个礼拜六要会上那个英文课，我是很认真的学生，可以及时学。对，然后结束之后就看漫画，日本很受欢迎的，房东与我这样子的漫画很好看。所以像我们跟日本那边如果遇到台风，会有不一样的想法。他们想的并不是像我们一样，可能说要放假了，他们想的是我们是不是应该找朋友或亲戚在公司附近可以先借住，这样隔天才有办法上班。对，日本人很在乎迟到，就算台风也是好像不能迟到的样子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